万会议员赖清美准备离开彰化县议会，边与同事寒暄的她，视线看着前方。还没踏出门口，贴着大大福字春联的玻璃门原本敞开，突然啪的一声狠狠甩在他的脸上，隔壁的春字玻璃门紧接着合上，赖清美惨遭左右夹击，健壮的诸位警赶紧冲过来帮忙固定玻璃门。真的太大，我人伫遐，你这边个柜等于我叫人夹到，夹到的时候，这边嘛拢乌青嘛，这边嘛拢进去啦。莫名其妙被打脸，赖清美捧着左脸大叫，4个人还围着门研究了半天。事后他去就医，发现脸颊红肿淤青、头皮挫伤，而凶手就是突如其来的一股强风。彰化市24日下午刮起最大7级阵风，可能是有史以来第一个议员在这里被门撞到的，还大家还在说我。很好，没有把门撞破，不然这门还要赔人家。内服外擦，事隔1天，赖清美的脸还是肿肿的，连妆都不敢化。之前都没有发生过这种状况，可能是昨天风特别大，所以才产生这种情形。彰化县议会的玻璃门现在紧急加装门挡，避免又被强风吹得甩动，造成2次伤害。三立新闻许书伟彰化报道。